廖品君。好，主播带你来关心中台轩岚诺，现在是持续逼近台湾，目前也已经发布了陆上台风警报。对此，行政长苏贞昌今天一早亲自坐镇中央防台应变中心，视察最新的防台状况。马上带你来听。这一次台湾历史上最慢发布台风警报，不过到目前为止是有雨无灾，非常谢天谢地，及时的解决了北台湾，尤其是基隆地区比较缺水之苦。不过这一个台风目前还在变化中，尤其是晚上可能还会再增强，因此我们特别到防灾中心来，也要各部会在昨天就已经交代，要做好各种防台准备，也呼吁全体国人同胞还是要小心谨慎做好防灾准备，并随时应对变化，尤其是高山海边，这个时候千万不要去什么观浪、什么爬山。这个时候不要增加社会的负担。好，可以听到，其实这一次呢，院长是有特别指示说，现在呢，其实海上风浪很大，因此如果有要去山上或者是这时候要冲浪的，是一律都禁止的。虽然这一次呢是有雨无灾，但是内政部长徐国勇呢也特别指示说，一旦有民众呢执意要去冲浪的话，会严格开罚。以上就是现场最新状况。